哦！哦，这边的每个人怎么都这么有戏啊？原来那边也是死狗，死狗打联盟。Okay, shut the fuck up, please.Oh, don't open quitting, please. Ah, don't open quitting, 干你娘！这种穿防弹衣啦，太靠北啦。可是我那有开嘞，不知道记录是不是算我已经开到的，就不用这么麻烦了。真假抠哦！啊，不就要重爬？麻烦死了！哦，原来那个是那个公车站啊！公车站小心！哎呦，可怜啊！哦，有个气球。哦，这个是开的嘞。利用监视器确认哪些鬼地方有鬼东西。妈，刚刚就是又漏掉又被发现，真讨厌。我要捡下面那一袋钱，我受不了。派车车去，哦，那好像麦当劳啊，耶，捡到一台麦当劳4999，好了，没有我的事了，爽，自生自灭吧。大成功，谢谢 Koala 5978，
感谢感谢，有没有漏的 ？Snow Skyward， 刚刚有漏，感谢。好，这个也解完了，下一区主线行动到本所车库和它外面甜蜜的家庭。这是什么？我从这边打一个勾勾，知道。啊！我要笑。你们要车？借台车吧。南方公园。耶，有台白车。白车，白车。怎么有台公车开在这里咧？滚啊！啊啊！不是在下面而已，为什么绕那么大一圈？哦，那边有个盘子，盘子，盘。干！我要那个盘子。为什么还弄到这台烂车上面啊？谢盘子六六一。刚刚是撞到什么东西啊？虫吗？哦，这个 Trust Mark， 我又看到那边一个盘子了，可是这个进不去。啊！我要那个盘子。啊，算了算了，先解任务吧。Second place one 哦。哦，这个就是那个嘛，扳手的后面。哦，那里有一个盘子。谢盘子。好，这边怎么办？上不去、欸。有没有那个升降车啊？有升降车超方便的、啊。哎、欸！闭嘴。Bullet for you。看那个人废话超多哎，有没有升降机？升降机啊有啊，烂升降机，我要好一点的那种啊。算了啦，这边这么多车，就开一台烂升降机了。蓝神将机，哦，抬不起来，太重了，哇，哇，哇，急！看，车太烂了啦！
找看有没有别的地方可以进去哦。哦，这个高度好像可以哦，好像有点机会哦。You fucking this！ 哦，这里有这个木箱。这个有机会，这个有机会，哈！我要断成三节了。No， 差小了。我给个机会，有了有了。终于是他妈上来了，难度好高啊！剩最后一个。无人机竞赛中相当有用哦，所以还有无人机竞赛哦，一点都不想去玩，讨厌玩那种竞速的，超麻烦。最后了，最后是这个，远远就看到操控。再来下来，干这个是不是？靠北啊，停在那边，我怎么上去？地下道哎、欸，地下道一台烂车，说不定有机会。哇，这好像是我刚捡到车那里嘛。他说捡到钱那里。还加油爬，爬！十二个月没被念到，只好用豆的。啊？什么？通姑哎，0515，我这边没提示，加油啊，爬！啊！爬不起来，太可怜！干干，飙呀飙呀飙呀！连滚带爬！看，撞到电箱，故意飙伊，我靠呗！啊！闭嘴，死狗！再吵就电！哦，那边有那个有钱呢。我还不屌捡一个。哎，干，超好笑！
I don't see anything.跑掉了。You can hide forever. You can hide forever. 仆街啊！你准备好落地？仆街啊！你准备好啊，哥你！仆街啊！丢你个仆街啊！我丢你个破街啊！到了，丢到了！啊，丢啊，大佬！为什么？为什么会有一个大只佬长这么像欧美人士，然后喊广东话？算了，钱有拿到就好，这游戏超爽的，你钱有拿到就算数了。问题是现在到底要怎么上去啊？怎么没有钱？啊！不能加他的钱，可恶！哇！那边比较好。碎啦！哦，上来一阶了。接下来怎么到？到了任务点才是问题。干，我看还是叫空拍机去想办法找一下好了。不用吹波咯，点是这里嘛，所以我们要跑到这边来。
有哪些地方可以跑到这边来的？哦，这里还有一个啦。这可以到底吗？干啊！如果这可以到底，从这边上去不得了，马德。好像可以耶、欸。干马德啊，不就从那边回去就好了。莫名其妙，还有这边累。这边是不是刚刚那个啊？马德，啊哪厉害，害干呢 ？So fucking difficult。哦，哎哎，哇，这好像迪士尼城堡。可是好像也没什么特别，就是一个建筑物。哇，好啦，好累啊！这个任务虽然还蛮有趣的，玩久了有点累了。哦，目标完成，前往金门大桥。他叫我前往金门大桥，哎，最后的任务了吧？面目全非，哇、wow, 直接加34200的追随者，好屌、啊、游客小铺，参哥希望这样做能让你头痛好一点。啊，怎样做？哦、你说抖内吗？我是觉得抖内并不会让我头痛好一点啊。不过还是谢谢这位大哥。干，到底要拍哪里啊？艺术宫，阿姆的头顶之嘞，要从后面拍到全景才算吧。没有任务哎、欸。Anybody know of prolapse?That's a handle? Yeah. This guy's swatting people during live. Sounds like a real dickbag. Worse than that. He flies a DedSec flag. Nuh-uh. Nobody likes swatters. This is only gonna hurt our image. Let's see if I can find him online. Wow. He really doesn't cover his tracks. I've already got an address. I'll put together a DedSec statement to denounce him. And I'll go teach him a lesson.负面宣传，哇，好酷啊！出现一个炫炮任务，
谢谢 S392， 感谢感谢。芭蕾摄影，僵尸，有张拍僵尸哦。耶！啊，在金门大桥上留下标记，是不是以为我们他妈刺客会飞啊？还是肥宅会飞啊？他是要怎么上去嘞？大哥，你好歹给个什么东西吧。谢谢 Outrage Strike， 感谢感谢。好啊，啊，没有任何那个可以上去的地方啊。捡起。骇入升降梯哦，这边有升降梯，在对面啊。想说真的是他妈把我们肥宅当作真的会飞。啊，是有没有在下降啊？没有啊，没有在下降啊。哎、欸，为什么他们在下降啊？哦，这里这个总有了吧？哒哒哒哒，哒哒哒哒。耶、yeah ！起！到。超危险！还有钱呢、欸，比较想要在早上的时候来，晚上这边看起来超危险。智慧型手机，下面两弹智慧型手机，你家嘞？谢谢 IEFE3591， 感谢感谢。要继续往上。没有梯子，是不是要用升降梯啊？那里有一个，啊！我才弹出去、欸。
也不会是什么老爸骇客，超猛。最高在最上面，想办法去最上面。还有没有梯子了？这最高长这样哎、欸！哦，那里那里。哦，好恐怖！突然就弹出去了，那是恶魔岛吧？哦，不是，那是对面。恶魔岛在中间的样子，夜景还不错啊，还有很多车车哎、欸，很美啊。谢谢苏高音，苏高音呢？感谢。剩一个。谢谢 IS 七九八七，感谢感谢，谢八七。著名景点进门大桥。嘿嘿嘿，我怎么进门大桥？要到顶了。目标完成。真的，上面全部都是鸟屎，恶心死了。鸟屎还会闪烁。任务完成。Get the fuck out of here! You tagged the Golden Gate Bridge?It's all over the news. Told you. This is the kind of exposure we really need. The student has become the master. The brother Jersey. 感谢感谢。干，差一点就升级了。谁看你当跳？他不让我跳哎、欸。哇！啊！谢谢大家，跳一层就死了。哇！
金门大桥。好，这样算。三级，耶、yeah, ，又加六。哇，接下来就加八嘞，加加加加加。我有好多点数可以点。99%的照片最后都会被删掉。我有哇哦！僵尸哎、欸，有点想去拍僵尸，看一下技能，我16点可以用哎、欸，好爽啊！点看看要不要点什么？短暂获得冲刺，步行时同时骇入区域内所有车辆来制造混乱，驾驶骇入载具来分散驾驶的注意力，并且清出一条行驶路径，持续10秒钟。节省僵尸网路车辆骇入，降低任何车辆骇入所消耗的僵尸网路资源。哦，这个还好，没有很想点。远端遥控了，感应型扫描器，我看一下。哦，干，这个超好用，直接靠这个都不用靠那些有的没的，减少冷却时间、哦。爆炸的话就可以减少冷却时间。金山渡轮大楼得到新的伺服器马达设计图，飞行器具有投掷土制炸弹与电击器的能力，干这么屌、啊！一瞬之间，我的这个飞行器就变成爆炸投掷区了，强哎、欸！借鉴扬声器。按下 R2 对 NPC 嘲讽他们追逐你的跳跃者。Hello， 哈哈哈哈 ，Hello， 哦，这个也是很靠边，增加跳跃者的高度。跳跃者高度到底有没有必要点啊？目前来讲就还好哎。速度强化，速度强化可能比较有用吧。啊，看一下别的，稳定双手，从乌梅尼祖鲁中获得狙手训练的资料素材，瞄准落点，散弹枪对遮亮与装甲敌人造成的伤害。我觉得在线上模式，应该说 PS 模式很难用那个、欸，很难用散弹枪，手枪射速。强化电击鬼影，这个可能就好用一点，可是需要那个丹佛大学并找到材料抗性的研究资料。好，僵尸网路这个都还好，这个都要花4点学2点了，很贵。修缮改造，我到现在还是没有拔蜡，是不是应该要那个？用 R1 投资，这几点2点可以先学起来好了。炸药装置、修缮改造专家、电极最佳化、冲击调整，看一下有什么可以先学的，点数不少了，学一点比较好用。机器人漏洞。公共设施30秒，主要用意是什么？好，虽然不知道这可以干嘛，大系统规模当中，大规模系统当中，哦，关灯啦，大停电嘛。哦，这招还不错，可以用来那个 cover 自己的，就是跑路的时候还蛮好用的。谢谢 SGCCB273329， 感谢感谢。关闭系统保全，系统保全可能也要学，还蛮好用的。骇客的时候可以用。先学红绿灯这一招。好，那我想学这个，可是要6点。
穿甲弹，这也要六点。干啊，都要六点啊，好啊。强劲握力，我们想要先学强劲握力跟这个吧。一枪倒，这一枪有没有倒差很多呢？好，先学强劲握力跟那个强化电击，看一下强化电击在哪里，有够远，那就飞过去好了。丹佛大学。迷途有这个一枪倒就很方便。哇哦，能干！现在寻找重要资料。哇！Who is the Golden Gate Vandal? The chatter online says he's a member of the online hacker group DedSec, but this hasn't been confirmed. What do you think of the facelift given to the bridge? Let us know on invite. We'll be reading your comments on the air in just a bit. Oops! Almost lost my balance.盘子，盘子不能干捡，可恶！啊啊！这里有很多这个，很多这个系统点，骇入。好吧，反正它有很多，开一开吧，闲着也闲着。哈哈哈哈哪里啊？哇，我在这边绕圈儿。Oh yeah！ 呜呼！大小，进不去啊！嘟嘟嘟嘟嘟嘟嘟。Okay. Yeah. I'm sorry. 哈哈哈哈哈哈！臭阿小。跳啊，干！啊，玩一玩会卡条，跟我脑袋一样，超恐怖。啊！那杯一杯嘞，靠杯啊！哦，刚刚好像快进去了。看到这些青蛙小啊？啊，怎么进不去嘞？啊，干！可以弹出来，我知道了，我有办法了。注意啦，物尽其用，开玩笑。好了，完成。到底在敲啥敲？这边一堆这个红红的。好啊，
在那里，好远。发现有重要资料在附近，不知道在哪里。这个怎么这么麻烦啊？是因为那边有一个那个技能点的关系吗？就为了那个技能点，他妈绕一大圈，超好笑。哦，那边还有一个盘子。啊、感谢感谢，四九八。好，找到了，这比较简单。噔噔噔噔。啊，现在怎样？可恶！哦，走开，走开！为什么这边有一个木头嘞？啊，冻掉我们家是不是人？哦，干，可以弹出来，气到弹出来，所以他就弹得这么远。谁妈把木头放这边嘞？哦，气死！撞！我说撞！好，不错，滚！耶，四个全开，超累。好了，害路哦，真的耶，开这些东西就是为了拿这个点数。好好好，算了算了算了，有拿这个点数就有赚，就技能点数是这游戏里面最重要的支线物品。其他都还好。去拿那个。哈、啊、哈，我存了60000多块买这飞行器，真是买对了，太爽了。啊，是捡拾起耶，拾起的那种，不是车子要到就是人要到，麻烦。办法上去了。嘟嘟嘟嘟嘟。好，有了有了，看这边就有这个。Go！ 从右边。哎，哎。星光回路遮断器，星光回路遮断器，我干，这也太大了吧！哇，这一代还是有这个要玩，这个其实蛮好玩的。有点难度就是了，应该可以用飞行器吧，快多了。哇，要把这边全开的意思是不是？啊，算你屌。
阿志怎样在死车长在那边冲他脚，这是白目哎。有了。这样嘞，这样对吧？好，对于我有存大钱的吗？来拿这个的，喂，盘子，盘子，等一下，盘子，你关小，谢谢盘子。对于我存大钱买这个超屌飞行器来讲，太简单了，毫无难度啊。西瓜回路遮断器，我觉得这个还蛮稳。哇，多项通道。开了没？干，还一个。啊，讯号快要中断。哦，我要弄到上面去，然后把它绕过来哦。可是这是不是太高就不能那个啦？好，快要中断。我、哦、还看到了还有一个，这里，水啦，水啦，哦，哦，所以这边也要，哦，这边也好了，水啦，水啦。爽解，太简单了！哈哈哈哈哈哈！太简单了吧？出啊！感谢我花大钱买来的，超屌！丹佛大学重要资料，就是这个一枪倒，好用，再一点就可以学了。啊？啊？好，来来来，那就干脆来拿这边这个点数，拿了我就可以学了。谢谢卡哇，感谢感谢。啊！啊！伸懒腰。Sure. 哎！丢你呀、啊！起，哪一个啊？捡起，常在网络上看怪兽电影，骇入，哦，骇入这么简单、啊？哎、欸，哎，干要金药啊？干，我想说这么简单。就是要先开启东西才给我害啊！我看到那边一个通风口了，我看是要从通风口钻进去。这里可以钻啊！如果我的飞机也可以那个就好了。
看起来有够像恐怖游戏的这里。嗨，讲是这样讲啦，又不能用，可恶。好，那我要想办法把车子送上去、欸。看到那边有那个盘子，蟹盘子。这里吧，可能是这一个那个吧。附近要找个车子之类的，什么起重机啊，起重机，起重机，都叫超跑，拉风超跑，没有起重机，蟹盘子。跳跃者涂装，这里一定要有一台升降机吧，才有办法上去。这个不知道能不能爬、欸，那不让我爬，那我可以把车子开上去，无法在此遥控，可以吧？哎、欸，啊！干，该不要学跳跃跳跃强化吧？干！还怎么弹出去嘞？干上不去啦！这边该不会真的要学跳跃强化吧？哦，对，踩不到自己。最大敌人就是自己，踩到自己就赢了。可是就算跳过来好像也不能跳到左上角那一个、欸、跳跃力不足，需要更强的跳跃力。有公车欸，公车说不定有机会啊。哎、欸、大哥，不好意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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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感谢感谢，代步工具，哎，感谢感谢。感谢感谢感谢。好，感谢感谢感谢。碎啦，讲是这样讲，上不去啊。他、啊、怎么又弹出去嘞？我的车拢会弹出去。干！人家气死啊！车子很容易弹出去呢，奇怪呢，这个都跳不过去的死，到底是有升降梯无嘞？
这有升降梯的鬼啊，公！换照让我的车头勃起。加油，勃起靠自己，龙抬头。有了，起了一点。干！你看，像这个就可以跳，妈，这个就不行，真的很诡异。需要一个起重机，真的是需要一个起重机，太麻烦了。不然就用底盘攻击法，这个车的前面的底盘比较小的。